结婚以后我们会变，我害怕四年跟你会变。可是就当我们刚刚牵着手走向这里的时候，我突然一点都不害怕了。我知道我们会变，我们会变得家长里短，会变得吹毛求疵，会变得因为小事而争吵，因为对方的变化而生气。但是我们要在一起的日子那么长，我相信变化只会让我们的心越来越近。我以前不明白，执子之手与子偕老有什么好的呀？我总是想，如果跟一个人一辈子只在一个地方待着，那该多没意思呀。可是现在我终于明白了，因为即使是给我全世界的精彩，也没有你能够待在我的身边。不吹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先来一个勇士的告白。勇士的告白是来不了了，只能来一段恶龙的突袭了。年哥，我很想你啊，我一个人在国外的时候，我每天都好想你。我希望你每一天都可以陪在我的身边。这些年我不在你身边，你有想过我吗？你是不是都把我忘了？小雪，我不想限制你，可我现在就是控制不住我自己，我就是想让你待在我身边。四年哥，你是不是饿补什么偶像剧了呀？啊，什么控制不住就不控制了呗。这个送给你。你干嘛？你每次想我的时候就拿出来吹一下，我就能立马活蹦乱跳地出现在你面前。你是孙悟空吗？疼不疼啊？你不信你试试。
你要闭着眼睛吹。干嘛？壁咚。然后呢？你猜。生气就不疼，还这么不小心，看看啊！那你先答应我，你不生气，我就给你看。嗯，好，不生气。你看，不疼了。思念哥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答应你，我以后不会再骗你了。你笑一个嘛，嘿嘿。苏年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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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苏年哥。